I am Jim Collison, and this is Gallup's Called to Coach. Today in Chinese, recorded on November 30th, 2021. 大家午安，今天是 Call to Coach 优势播客，是盖洛普透过 YouTube 所授权的一个直播访谈。那今天是11月30日，2021。Called to Coach is a resource for those who want to help others discover and use their strengths. We have Gallup experts and independent strengths coaches share tactics, insights, and strategies to help coaches maximize the talent of individuals, teams, and organizations around the world. 优势播客呢，是为了有志探索企业优势的经理人或参与优势运动的教练伙伴们一个跟盖洛普全球优势教练互动的机会。If you're listening live, we do have a live chat room. There's a link right above me on our live page. If you have questions after the fact, you can always send us an email, coaching@gallup.com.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on your favorite podcast app or there on YouTube with the subscribe button below. 那么如果你对于全球的个人、团队或组织极大化优势天赋有任何问题呢，欢迎在英文的部分写信到 coaching@gallup.com。那中文的部分可以联系 training@strengthsbusiness.com。Viya Chen is our host today. Viya works with Strengths Business located, or she is Strengths Business located in Taiwan and Singapore. Viya is a Gallup certified coach and licensed partner providing Gallup certified coaches training in Chinese. Viya, welcome back to Call to Coach. Thank you. 我叫 Viya Chen 陈维亚，那我是优势观点学院 Strengths Business 新加坡跟台湾的负责人。那我们是盖洛普的合作伙伴，用中文在全世界为大家进行优势识别的认证课程。Viya, we have a great guest. I will disappear, and why don't you introduce her? Thank you. 那我们今天呢，很高兴呢，欢迎我们的一个来宾 Cindy Lin。那刚刚我们在开始的时候，我们两个聊了一下，我们应该有认识大概快要17、18年的时间了哈。那这个世界就是一个缘，因为不同的机缘，我们就会在一起。那么首先呢，我要邀请 Cindy 呢，跟大家介绍一下，你现在在做什么？什么是让你现在每天早上起床有意义的工作？好，谢谢 Viya。确实，我们认识17、18年了哈。那我现在呢，是在一间金融机构上班。那我的主要的工作呢，都是跟行销传播有关的。那我的5大优势是理念、交往、统帅、专注跟学习。那刚刚 Viya 问到说，什么事情是会激发我热情，以及每天会想要起床的？我相信是一直不断的创造一些新的想法、新的理念，好让我去实践一些会有成就感的事情。这个是主要会让我觉得比较兴奋的地方。那在你过去这些年的职业发展经历啊，你的理念、交往、统帅、专注跟学习，你发现你的这个优势在你的职涯发展当中，他们扮演了什么样让你很幸福工作的角色呢？好，我觉得主要其实就是我的第一个优势理念。那理念呢？事实上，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开始萌芽了，所以我觉得自己还蛮幸运的是，我很早就知道自己喜欢比较偏向创意的工作，所以大学的时候呢，我就读了广告系，后来呢就去了广告公司。好，那在广告公司的时候就认识 Viya， 好，他之前是我的客户。那我觉得呢，一路走来呢，就是透过理念这样子的一个优势，可以在每一个工作上面可以创造不同。以及呢，我的第5个好学习就是 learner。那 learner 这个特质，我自己也觉得非常喜欢。一方面呢，我会乐于学习，在不同的工作岗位上面，或是不同的产业上面，因为 Viya 知道我换了很多公司嘛，就是不同的产业上面可以持续的学习，有一些新的东西，我就会觉得热情被点燃、被激发，所以在不同的领域上面都可以有所学习。另外呢，学习这样子的一个优势，也让我成为很快可以 pick up 各式各样不一样工作的一个长处。所以我觉得在我的职业理念还有学习是帮助我最多的。
所以你是一个有创意的一个传播行销人，然后透过不断的学习，还有很重要就是你跟人互动的这种关系。那我看到你有个很特别的特质叫统帅，从优势识别来看呢，有些特质是比较多人有的，那有些特质是比较少人有的。那么像统帅 command 就是其中的一个。那你可以分享一下，在过去这几年，你可以察觉到你自己在统帅这个特质的这个发展跟或者是演进吗？好，我觉得统帅这个特质确实也协助我蛮多的，尤其是在这几年开始承担比较多的责任，担任一个领导者。我相信这个统帅的这个特质会让跟我工作的人或是协助我工作的人会感觉非常的安心，因为我总能够用很高的学习力，并且其实也会运用到 focus， 找出问题的症结，并且有一些有创意的一些做法。所以在透过统帅这样子的一个特质的沟通，大家就会觉得比较安心。那统帅跟交往有点像是一个是指挥，一个是关系，所以当你在运筹帷幄，让你的团队行动的时候，你的交往又带来一个温暖的力量，让你的统帅可以让你的团队可以跟你凝聚，然后朝这个大方向前进。对，所以我特别喜欢，感觉很凶啦。对。所以我们就是如何有意识的运用你的执行力、关系，然后策略跟影响力，那在你的这个角色上面发挥让你开心幸福的结果。那我看到就是在不同的阶段当中你的运用其实有时候是怎么样有意识的锻炼啊。对，没错。那么我们谈到幸福感，因为工作就幸福感人生的幸福感或生命的幸福感来说，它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就是有点像是我们的识别系统。那你觉得你这个过去的这些职涯的经验，让你对于这个幸福感或者是选择职业的这件事情，你觉得这个对你来说幸福感在工作上这件事情意味着什么？谢谢 Viya。刚才提到说幸福感在工作上面特别的重要，原因是因为其实人的一天的时间花在工作上面真的蛮多的。那一生当中呢，如果有选对职业的话，或者是选对自己想做的事情的话，其实长期来说也可以发展的比较好，也可以可长可久，比较永续。那我认为就是幸福感主要就是来自于要先找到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运用自己的优势投入在这个喜欢的事情上面，它就可以比较长久。那我觉得也可以会有比较高的满足感。那我认为这个幸福感其实跟 work-life balance 倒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反而是一种心灵的状态。所以如果说大家可以有机会使用优势识别的这样子一个测验，让自己可以去察觉自己的优势是哪一些，那就可以透过这个优势去寻找适合自己的工作是什么。那我相信这中间的探索就会让你自己找到自己真正喜欢的事情。那这件事情就让我很好奇了，就是从你对于自己优势的认识跟你的职业这件事情，你觉得这中间的这种幸福感的连结是什么？可以给我们一些例子吗？好，我刚刚提到说我的第一个优势就是理念嘛 ，ideation。那其实理念其实会让我驱使我一直不断的去朝着一些比较新奇新鲜的产业去发展。所以呢，在2000年左右的时候呢，我就加入了一个网络公司。那我觉得这也是因为说我对于这些新鲜的事情是很关注。那加入一个网络公司之后呢，其实就会可以探索更多更先进的一些技术，或者是认识更多了解这些新技术的人。所以在工作上面呢，就会更开心，然后也会更如鱼得水。所以因为你的特质，就算把你放到一个你不熟悉的产业，那因为你要学习，然后你要想出想法来解决你的问题，所以你就反而会更有活力，是吗？没错。那像我现在是在金融业，那大家知道说金融业其实在行销层面上面是比较局限的，有一些可能是碍于法规，有一些可能是碍于产品的特性，它会比较有点限制。但是呢，我每一次到一个新的工作的时候，我就会去想说怎么样可以让它变得不一样，或者是怎么样可以让它变得更好，也会一直不断的驱使自己去思考一些跳出框框的一些做法。那我可以举一个例子是几年前我在一个资产管理业。那资产管理业呢，事实上都是追求比较专业，所以大家可能看到一些资产管理业的专业人士出来简报的时候，都西装笔挺，然后就是手插的走在前面。那我那个时候就因为我刚好去看了一个台湾的一个展览，是 Team Lab 的展览，然后我就发现说，其实这个 Team Lab 这样子一个互动的技术
很不错。好，所以后来呢，我就把它融入到一个新产品上市的发表会里面，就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互动技术去介绍一个新的产品的一个功能或是产品的特性，然后让到现场来体验的客户了解说，我们这个新的产品有哪一些特色。所以认识自己，然后把自己放在一个工作里面，可以让你的优势发挥。那么你做你自己擅长的事情，那会被其他人认可，或者是在工作上表现很好，那其实就是一个幸福感很直接的一个方程式啊。没错。那么你也可以分享一下，就是那么你会察觉有时候你比较无力，就是觉得我被耗损了哈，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你会有那种耗损的无力感？然后这个是跟你对自己的优势的观察有关系的。这个其实还蛮直接的哈。如果说一直叫我做 routine 的工作，或者是太多的 paperwork， 我就会觉得蛮烦的。好，或者是一直要我审阅合约，我就觉得蛮烦的。好，不过因为人渐渐变比较资深，其实能够选择的好可能就比较有限，所以这些比较 routine 的工作，或是比较process 的工作的话呢，我还是会很耐心把它做完。那也希望说，一次把它做对，好，不要再 repeat，好，变降低我在做那件事情的时间，好，所以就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去做想做的事情。所以你就把你的专注能力拿出来，把它解决掉。对，那其他的事情就是当做配合一下，应付一下，还是把它做完。是，那么可以看到你刚刚举例的这些事情，可能有些公平啊、审慎啊、排难的人，他就觉得做得很有成就感。对，那些都是我倒数的。对，那么从盖洛普的研究里面有发现，其实在工作职场上有20%的人是感觉沮丧的啊，然后有28%的员工是过劳。那70%的员工呢，他会觉得他的工作是一个有时候是会很 struggling 很煎熬的。其实这些数字看起来都会让人家觉得很心惊胆跳，因为我们花这么多时间在工作上面。那么从你的经验里面，我们除了工作，那你还有生活，还有家庭。那么有很多这种耗损、过劳或者是疲倦，常会来自于你的家庭生活还有你的工作之间的角色的一个分配哈。那这个部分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怎么样我知道你有个非常幸福美满的可爱的小孩们家庭啊，那你怎么去做这种我们常很多职业妇女在提到就是家庭跟工作平衡，你怎么做到的呢？好，其实我觉得我家庭跟工作实质上没有平衡，因为花在工作上的时间实在太多，但我觉得心理上有平衡。怎么说？第一个，其实我也很鼓励我的小孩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我跟他们讲说，学业成绩，大家在 average 就好了。可是实际上，你认为想做什么事情，就尽量去做。例如说，老大跟老三两个是女孩，他们喜欢画画，或者是说老大现在喜欢摄影，我就会尽量鼓励他们去做有些他们想做的事情，那反而自己的学业成绩就普通就好了。那老二是男生，他就是喜欢打球，或者是说他很喜欢玩 NBA 的游戏，没关系，就是去玩。但是呢，学业的部分就不要让妈妈担心，所以我也会鼓励他们做他们喜欢的事情。那他们开心的话呢，妈妈就开心嘛，对。那我觉得反过来，其实我自己也没有期望自己成为多棒的妈妈，所以我觉得一开始我就知道说，我顶多 B 加吧，好，那就 B 加吧，那就把一些主要的事情把它做好就行了。那我觉得这一块呢，其实也用了我的第4个优势，就是 focus 就是可以找出目的，然后有一些 prioritization。那我觉得大部分的事情我真的没有办法做，例如说煮饭啊、做便当什么这一些没办法。可是我觉得当跟家人或者是小孩在一起的时候，大家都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其实那就很美好啦。是，所以我喜欢你说的，就是第一个，职业妇女不要把那个时间的数量给自己加注在自己身上作为压力，因为量跟质的过程当中，如果你有个很好的质感跟家人互动的话，它会产生一些密切的关系。然后第二个就是你怎么样把你的时间跟你跟小孩的互动方式能够优先顺序。那我特别喜欢你讲的就是说，其实你有时候在展现工作的过程或你的职涯上的专注，其实对小孩来说就是一个影响力，就是一个示范。那让他们看到说我在我的角色上面我很享受我的工作，我的工作有意义。那么同时我也希望你在你自己的角色上面能够扮演好你自己的角色。那小孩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会比你花很大量时间坐在他旁边，也许会产生一个
更大的影响力。没错，没错，对，没错，未来他就会像我一样。是的，另外我也会常常带小孩子到我的工作的一些环境，例如说之前可能会有 Family Day，或者是说像我现在有的时候举办活动，我也会把他们带来，让他们知道说妈妈在干嘛。是，所以你刚刚举的这个例子，就是企业有时候让员工感觉到幸福，里面有很实质的做法哈。那作为一个企业的主管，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像这样的做法，你怎么样有意识的帮助你的员工在工作当中也能够工作幸福呢？好，我觉得首要的一个态度就是要有体谅这样子的一个企图哈。那如果说好，例如说我就用 relator 好了，那我用 relator 我去了解每一个人他的需求，他的家庭的状况，然后尽量来配合他，那给他比较适合的工作，或者是说如果说当他比较有需要协助的时候呢，我就请其他同事来 support 那个人。例如说近期我们同事有一位刚当妈妈，好，那因为我当了3次新生 baby 的妈妈，所以我很能了解她常常会处于一个身心煎熬或是手忙脚乱的状况，所以就会让她的工作比较有弹性。例如说有的时候 work from home 也好，或者是说让其他的同事多帮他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是第一个是要有站在员工的角度思考这样子的心态。那另外呢，就是也要了解每位员工他的优势，让他做他擅长的事情。那我觉得经过一些适当的调配，让他做他自己喜欢的事情，就像我一样。那我相信大家的一个工作的成果或者是幸福感就会增加。所以你刚刚谈到，就是你对于你的员工也会非常察觉他们的优势，把它放在对的位置上哈。对，所以我到每个工作都会请大家做 Gallup Strength Finder 的 assessment。对这一块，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个人的这个探索的经历吗？因为我知道在过去这几年来，你都非常的积极使用优势在企业当中，甚至自己也去拿优势的认证，然后成为每一个企业很重要的一个影响者哈。那你可以分享一下，你为什么会做这些事呢？好，我觉得我大概是2年半前去北京拿到这个coach 的 certificate。那事实上，在这个2年半，我还没说拿到这个 certificate 之前呢，我都是邀请 Viya 到我们公司来上课。那我觉得第一次接触 Strength Finder 这样子的一个methodology 的时候，就觉得非常喜欢。第一个是很喜欢它的这个科学化的一个解读的过程。那第二个呢，是它的正面思考。那如果说有这样子正面思考的话，我觉得心态改变，其实很多事情都变得比较简单。所以后来呢，我每接一个新的团队，我就会请他们做优势测验。原因是因为这样子的话呢，我可以在很快速的一个时间里面去了解这个新的团队的组成。第二个呢，也带进一些正向思考的这样子的力量。那同时呢，也让每一个人互相了解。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比较快的形成共识。那大家就可以互相珍惜他们的优势，然后并且在工作上面可以互相的 back up。所以在工作当中有一个主管能够认识我、欣赏我、了解我，然后在我可能在生活或工作有一些挑战的时候能够支持我。那有时候其实它是一种同理心、一种认可、一种关心，有时候对于员工来讲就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往前进的一个助力。那在感觉到无力感或者是疲倦的时候，就会觉得我有这样的主管非常的好，有人可以依靠。可以依靠。那么你也可以再分享一下，就是在你的工作当中，比如说你知道一个员工他的特质的时候，他的优势，然后你刚刚有谈到说你会把它放在他对的工作上。那么我们这个新生代，特别是千禧世代，他们常常喜欢跟主管对话就是随时都要知道工作进度。那么你在这个了解他的优势的时候，你会怎么样把它运用在这样平常时的对话，或者是工作表现的讨论当中呢？我觉得有2种状态，一种状态是这个员工可能比较 frustrated， 可能遇到一些困难，或者是说有一些工作上面的阻力，他觉得说需要帮忙。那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就可以从他的优势去切入，鼓励他继续运用他的优势。或者是让他知道说，其实拥有这些优势可以让他做得更好。我相信这样子的话，就会给他无形中的一个支持的力量。那另外一个是呢，当知道说，某个员工他的优势是很特别的时候，怎么样利用他的优势去帮忙别人？
那我举个例子是，我发现我团队里面有一个人有伯乐 developer 这样子的特质，好，我就让他带领比较 junior 的员工，那发现说，其实在他的带领之下，其实这些 junior 的员工就会进步的比较快，所以我觉得就是善用他的优势的一个很好的例子。那我刚刚提到说，我有请所有人都做优势测验，所以其他人也会知道说，哦，原来这个伯乐这样的特质是这样子的使用，那无形间也会互相来做一个学习。是，所以盖洛普相信全世界几十亿人有几十亿种生活方式，那么这几十亿人如果他们在工作当中能够遇到像 Cindy 这么能够了解他的优势，然后可以去激发他表现的主管，我相信你上班的时候就会觉得我每天早上有被期待。是，没错。对，那么我想很多人可能在看 Cindy 的职涯发展，或者是跟 Cindy 合作，都会非常的欣赏 Cindy 的表现哈。那可能也会有很多人我说，哇，那 Cindy 是一个成功的女性，好，成功的领导者。那我很好奇的是，你自己怎么定义所谓的别人眼中的成功，或者是你自己定义你自己眼中的成功呢？好，我觉得到了现在这样子的职涯的阶段，成功等于帮助别人成功。因为自己我相信就是获取成就感的来源自己已经蛮清楚的。那我觉得现在这个阶段比较是说，怎么样协助比较 junior 的人或是其他的人成功，会是一个在我现在这个阶段觉得会比较开心的事情。因为我觉得能够透过 Gallup 或者是说透过我们的 day to day 的一个 coaching， 或者是透过更大的舞台的创造，让其他人成功，我觉得这个会是我现在对于成功的一个主要的定义。所以你已经从那个 me 就是我要怎么样，我要职业发展，到 we 就是那么我们怎么样可以大家一起，大家一起表现，大家一起成功啊，然后把这个力量能够扩张。那么如果有些强强联手，对，说感觉上班好幸福哦，哇，这是很好。你们公司还缺人吗？有欢迎大家寄履历给我。是，那么如果有些企业呢，希望能够创造幸福企业，那我相信我知道你们公司企业在推所谓幸福企业这个概念哈。那么从你的角度，你会给一些企业或经理人一些什么样的建议呢？我相信现在台湾有非常多的公司都是幸福企业，包含说内部会举办员工活动，或是提供很好的员工福利，像健检啊，或者是说像公司会有些社团等等的。我觉得这个部分对于员工降低他们工作的压力，或者是说增加他对公司的向心力来说，帮助非常大。那我觉得如果每个公司都可以像那个诚信500大都可以导入 Gallup 的话，我觉得会更好。因为 Gallup 这一套呢，对于工作上面的帮助是更大的。那如果在工作上面都能够找到对的方法，用对力气，让工作的时间可以降低的话呢，我觉得更有机会去享受公司提供的一些比较像休闲或是福利上面的一些活动。是，所以 Gallup 也做了很多所谓的 employee engagement， 就是员工的敬业度，那么去察觉就是其实每一个人所谓的幸福就包含工作、关系、财富、社群跟健康。那这5项呢，其实都是缺一不可。那工作在这里就扮演一个很大的角色，可是常常有时候经理人会忽略掉这个人他也有其他另外4个区域的需求，那不代表说经理人要真的去帮他解决问题或摄入他的其他4个领域，而是有意识的去鼓励当事人或者是你的员工能够用他的优势，然后展现在他的工作还有其他的方面，那他就会觉得这个生活好像会得到一个正向的影响。就像刚刚 Cindy 讲，这是一个正向的工具，一个正向心理学的一个发展哦。那么其实我想大家包含 Cindy 在工作当中很重要的目标都是让大家能够成功，大家能够幸福，因为这其实是生命影响生命，我们每一个人可以扮演的一些角色。对，不要忽视自己的影响力。是，那在我们结束之前呢 ，Cindy 可以在有没有什么要给大家的提醒或建议呢？有关于工作幸福这些事情。我觉得工作幸福真的是一种心理的状态。那如果可以，大家可以 prioritize 自己想做的事情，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不幸福是因为想要的太多，但是如果聚焦在自己真心喜欢的事情上面，我相信这个幸福感是很容易达到的。
对对，然后特别是疫情的时间，其实心理上面的压力变得更加严重，这是全世界共同的征兆哦。那么也请经理人还有企业特别在意员工可能会有的影响，因为他感觉到幸福，他自然会表现好，表现好呢，企业的利润或者是业绩，客户的忠诚度自然会朝正面发展。没错，没错。是。那么我们今天谢谢 Cindy. Jim, I would like to know that if you have a more question for our special guest. None from the chat room yet, and we'll give them a second to put them in there. So, Viya, if you want to tell them if they want to write some questions in chat, they can do that. Would you do that? And then I have a question. 是，请大家可以在聊天室中提出问题。我看到有人在问有缺人，但是这个问题呢，我们也可以Cindy 可以怎么联系你呢？我先做完测验之后，我再来评估看看。哦，不是。好的，那么我想你应该 Google 很容易找到 Cindy Lin 对，没错的领导者啊。那么有没有其他有关于就是你在创造这个幸福感？我们有位伙伴说，在你挫折的时候啊，Cindy 非常神奇的注意到了，而且给予鼓励，让你印象深刻。所以 Cindy 可以分享一下你怎么鼓励员工吗？如果没有做过测验的人，如果做过测验的人，其实比较容易，你知道他的优势是什么，可以透过他的优势来引导他、鼓励他。那如果没有的话，其实我觉得就是要给他一些比较正向的一个话语，让他知道说他其实很棒，他其实做得到，或者是说，假如说他真的有一些比较明显的一些问题或状况的话，其实提供给他一些建议也是不错的。The question is about how Cindy encouraged the employee, and so I just asked Cindy how she encouraged her member to perform at work. Yeah, so she talked about strength based will be the quite easy approach when you know somebody's strengths. You can just tap on that. Good answer. That will be more relevant to them. Cindy, early in the conversation, you were talking about using strengths with your kids, right? And letting them kind of discover what they're good at or what they're best at, right? Have you taken any of the tools that you might use at work and fashioned them or formed them in a way to use them with your children, with your students to help kind of flush out some of that talent? And Viya, if you could, I know it's a long question, but if you can do your best on that, that'd be great. Jim 刚刚有个问题是说，我们谈到优势如何在员工，那么优势是不是有机会用在小孩身上，或者是你周围的伙伴身上、朋友的身上？有其实我3个小孩，2个比较大的都做了测验了。我觉得当然了解他们更多之后呢，对他们比较不会有错误的期待。数学不好，因为他比较是以我老大为例好了，可能是数理这一方面比较不好，但是他的 context 很棒。我就会教他学习的时候，可能要用记笔记的方式，因为讲述自己的脉络，其实他就会学习的更好。所以我觉得这一块就是如果大家也可以运用这个 Strength Finder 的测验在小孩身上的话，我觉得也会帮助亲子关系。另外就是说，小孩子当然比较还在发展当中，他还不知道自己的优势是什么，我觉得就直接让他了解，这个方向是他可以去走的。我觉得这个学习过程也会更顺畅、更开心。Wow, so that's a good example that how you can use the strengths to help the kids to understand the way of the learning, because everybody have a different learning style, and based on strengths, you will be work best. That would be a great way to do it. I know we teach from a management perspective these 5 coaching conversations now, and I find myself trying to have those kinds of conversations with my adult children. Like, hey, can we do a quick connect, or can we do some of those things? So let me, Cindy, let me ask you this question too. What have you changed in the coaching that you do? You just recently went through our coaching course. What do you do differently now than you did maybe 4 or 5 years ago as you were using this tool with those that you were working with? In my working environment or to coaches?
Well, one, I kind of want to know how did the training change the way you think? And Via, you can translate that, and she can answer that in Chinese. 就是因为在刚开始你可能使用优势像是一个企业的经理人，那后来你成为认证教练，那么他的问题是说，作为认证教练的一个经理人，他在之前跟之后使用上会有什么不同？我想去上了这个认证的培训之后，第一个是更清楚的了解这整个 methodology 的精神是什么，第二个是会有比较不一样的解读，针对每一个 strengths， 所以就会比较融会贯通的去运用这些 strengths 的解释，以及怎么样去coach 别人。Yeah. So the before that, it's like a receiver learn what's the strengths, and after that, it's how to coach others. Yeah. Last question for me, and we'll see if we get any from the chat room as well. Cindy, I think we all have kind of favorite tools that we kind of lean towards when we're coaching. For me, I love our individual development plan. It's just a form that I use very, very often with folks. Has there been anything like that over the years or even recently that you kind of lean towards from what kind of tool, or what tool do you really like? Jane 的问题是说，在我们的课程当中，它有一个叫 IDP， 就是个人发展计划，是一个他最喜欢的所提供的一个工具。那么在企业里面就可以使用。那我们在过程当中会学到很多不同的工具啊。那么就是 Cindy 印象当中，哪一个在你使用上面是你最喜欢的？好，I like Inside Photo Card the most。因为我觉得有一些人他们并没有办法很清楚的表达自己的想法，但是有了图像的刺激，会让他们比较清楚的去勾勒自己的想法。那我觉得在我很多次的一个培训的过程当中，我发现 Inside Photo Card 比较能够导引出他们的想法是什么。第二个是，其实有的时候更有趣的是，一张相同的图片有3个人挑，但这3个人的解读是不一样的。那我觉得这个发现对我来说也很有趣。Yeah. That's some really great insight that there are people who can't express themselves oftentimes in those settings, and those cards help bring that out in them. I think sometimes we spend a lot of time in this language, I think, as coaches, and we kind of take it for granted that we know all those things. And yet when we're coaching other people, sometimes we need to slow down a little bit and maybe even help to prompt them in that. Yeah. So that's the power of a visualization. Yeah. No, I like that. That's a great tool. Yeah, no, it is a great tool, and it's one I should probably use more. In what I do, I kind of get straight down to business of how do I help people be successful. You kind of mentioned that a lot early on, was helping others. You came at an approach to help others be successful in this, right? And I think you can't lose, right, with that kind of approach. Via, no other questions from the chat room. Anything else you want to do here before we wrap it up? I think it's a great section, and I love the topic that we just talking about. And Cindy shared a lot of wonderful her experience to help the leader, not only woman, to bring the well-being at the work. 谢谢 Cindy. 谢谢。Cindy, I think the emphasis on well-being I think we know it's important today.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even more important in the coming years. This isn't going away, right? Yeah, it's going to be very, very important. Via, anything else? Cindy, thank you for coming out. Via, anything else?
Thank you so much for joining today's section. 谢谢大家。那么就像刚刚 Jim 讲的，这个幸福感这个议题呢，现在很重要，那越来越会重要，因为在这个大环境的改变之下，我们都要关注的是，不只是员工外在的表现，还有他内在的感受，这种怎么样把幸福带到他的工作角色当中，那他每天早上起来都能够充满活力的去接受一天的挑战，让他每一天的工作都有意义。Thank you, everyone. Thank you, Jim, and thank you. You bet. You bet. With that, we'll remind everyone to take full advantage of all the resources we have available. Gallup.com/CliftonStrengths. Yeah, 那如果大家对于更进一步的资讯或者是盖洛普的相关经验想要知道，就欢迎到 Gallup.com， 你会看到有很多有关于职业发展或者是企业相关的资讯。For coaching, master coaching, or if you want to become a Gallup certified strengths coach, you can contact us, coaching@gallup.com. But Viya, tell them how they can contact you. 如果你对于成为优势教练有兴趣，英文的课程请联系 coaching@gallup.com， 中文全球华文的课程请联系 training@strengthsbusiness.com。 You can follow us or join us on any social platform just by following Clifton Strengths. And we want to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today. Thanks for coming out. And with that, we'll say goodbye, everybody. 对，请持续关注我们。我们不管是中文或英文都会有持续的资源分享。那在这里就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Thank you.